大家好，这里是毫无止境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波音公司的最新私人飞机 BBJ MAX 7。BBJ 是波音 Business Jets 的缩写，代表波音公司公务机计划。波音公司与 GE 发动机公司于1997年正式启动该项目，最初专以波音737为原型机进行改装，现在产品线已经延伸到了包括747、767、777以及787的改装。大家看到的这架飞机就是在波音737 MAX 的基础上进行改装的。没错，就是那个连续出事故已经被停飞的波音737 MAX。这架 BBJ MAX 7推荐搭载乘客是8人，最大航程接近13000公里，可以从伦敦直接飞至夏威夷。最新的航空科技以及空气动力学的进步，再配以先进的航空发动机，飞机内部的噪音水平创造了新低，并且燃油消耗量大幅度降低。虽然拥有这样一架飞机的富豪们肯定都不在乎这点油钱，但能为世界环保做点贡献也是好的。飞机内部和地面的豪华公寓没太大区别。设施完备的厨房、漂亮的餐桌、客厅舒适的沙发，还有可隔断的会议室、卫星电视、电话以及网络功能肯定都必不可少，让你在空中也能对自己的生意了如指掌。宽大的卧室、king size 的双人床、全尺寸的卫生间、淋浴室，也使得长途旅行不再辛苦。目前，一架全新的 BBJ MAX 7的起售价约为9000万美元。看到这里，如果有心动的小伙伴，也不用担心因波音737 MAX 停飞而买不到心仪的机型。如果近期有购机计划，可以选择空中客车的公务机系列，与 BBJ MAX 7对应的机型是 A319CJ。我是毫无止境，感谢您的观看，喜欢请点赞、分享并关注我的频道。